仙门百家的后勤是分别管理的，也就是各家管理各家的。若是来帮忙的散修，也要临时加入一家的阵营，由哪家来供应吃喝住行。江家4口如今身上没剩下多少钱，虽然他们并不认为云梦江氏已经没了，还顽强地以云梦江氏为前缀自称，可是他们并没有足够的钱来支撑在战场上的花销，所以他们4个人只能选择跟散修一样挂靠在其他家族之下。因为于子渊的缘故，他们挂靠在了眉山于氏之下，现在由眉山于氏来4人的衣食住行。眉山于氏的宗主也是没有办法，于子渊是他亲妹妹，他母亲还是个重女轻男的，他只能照顾妹妹一家人。不过就算有眉山于氏在，也不可能给他们银子花，顶多给2顶帐篷，给几件衣服，供应每日的吃食。他们想要别的，比如莲藕排骨，还是需要自己花钱去有这个物资的别家后勤处买的。蓝湛，今晚有排骨玉米汤哎，看起来好好喝。魏无羡开心地看着门生送上来的汤，他看着站在门外的张家3兄弟，你们一起来吃啊。张百成笑着拒绝道，魏公子不必担忧我兄弟3人，这些菜我们也有，一会儿便去做食堂的大营帐去吃。魏无羡，现在都是晚饭时间了，你们快去吧，这是蓝家营帐区，也没有危险。再说了，还有我保护蓝湛呢。蓝忘机见魏无羡一直跟他们3个说话，微微蹙眉，你们去吃饭吧，不必一直守在外面。张家3兄弟无奈地叹了一口气，是，自家公子又吃醋了。不过这段时间3兄弟已经习惯了蓝忘机这副模样，也知道他身体挺好，没看着那么柔弱，就放心的一起去吃饭了。因为正好是晚饭时间，所以蓝家营帐的人并不多。守在营帐区大门的蓝家门生看着泪眼婆娑的江厌离，还是把人放进去了。毕竟仙门百家现在是一个阵营的，不可能完全不让其他家族的人来蓝家居住的这一片，也就是记录一下有谁来过罢了。江厌离压根不知道魏无羡住在哪个营帐，不过他知道蓝曦臣住在哪里。他想着蓝忘机是蓝家的2公子，那么一定住在蓝曦臣旁边的位置。还真的让江厌离猜对了。正好望羡吃完饭，准备出去散步，3人就这么碰到了。江厌离拎着食盒，还是魏无羡记忆中的模样。阿羡，江厌离眼眶湿润，小跑着来到了魏无羡和蓝忘机的身边。魏无羡紧紧抿了抿唇，说实话，现在魏无羡还是不知道如何面对江家人。江厌离对自己的好压根不是真的好，一切都是对他有预谋的算计。他的身体如果不是去了蓝家，也许过几年这世上就没魏无羡这个人了。魏无羡是人又不是神，又怎么会不怨？除了怨，还有真心对待过的自以为亲人的复杂感情，让魏无羡再次看到江厌离时有些不知所措。魏婴，在江厌离就要握住魏无羡的胳膊时，蓝忘机突然娇弱地倒在了魏无羡的身上，咳嗽了2声。魏无羡下意识接住蓝忘机，顿时把江厌离忘在了一边。蓝湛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着凉了？其实说完这句话，魏无羡已经想明白了蓝湛为何这样。蓝忘机虚弱地靠在他肩上，轻声道，有些头晕。江厌离伸出的手僵在半空，勉强笑道，阿羡，这位是他其实已经猜出这是蓝忘机了，他只是在找跟魏无羡说话的切入点。魏无羡一边扶着蓝忘机，一边答道，江姑娘，这是我道侣蓝忘机。他特意用了疏离的称呼。江厌离眼中立刻涌上泪水，阿羡，你叫我江姑娘，我们姐弟之间何时这般生分了？他上前一步，将食盒往前递了递，我特意买了莲藕和排骨，熬了你最爱喝的汤。还记得在莲花坞的时候，每次你都会跟我撒娇说想要喝莲藕排骨汤。蓝忘机适时地咳嗽起来，声音虚弱，魏婴，我难受。魏无羡立刻回过神来，扶紧蓝忘机，江姑娘，
多谢你的好意，不过我们刚用过晚饭，实在喝不下了。江燕离却不放弃，泪珠滚落下来。阿宪，我知道你现在是兰家的人了，可我们毕竟是一家人啊。阿爹阿娘一直惦记着你，阿成也总是念叨你。他说着又要去拉魏无羡的衣袖，蓝忘机突然身子一歪，整个人倒在魏无羡怀里。蓝湛！魏无羡急忙将他打横抱起，对江燕离匆匆道：江姑娘，我先带蓝湛回去休息，告辞。江燕离还想再说什么，魏无羡已经抱着蓝忘机快步走进营帐，帐帘落下，隔绝了外界视线。魏无羡小心翼翼地把蓝忘机放在榻上，却见方才还虚弱不堪的人此刻正睁着一双清亮的眸子看着他。蓝湛，你装的也太像了。魏无羡哭笑不得。蓝忘机伸手环住他的腰，把脸埋在他胸前，不喜欢他碰你，看起来特别柔弱，跟在床上那个蓝忘机判若两人。魏无羡心软成一片，轻抚着他的后背，不让他碰。我知道的，他想我别忘了江家，他在提醒我，江家对我有恩，即使……蓝忘机声音闷闷的，别想太多，你现在是我的道侣。魏无羡笑了，我知道了，我是你的道侣。既然大哥那边已经跟江家交涉好了我的归属，我就不会再在意江家人了，你放心吧。帐外，江燕离看着紧闭的营帐，擦干眼泪，眼中闪过一丝不甘。他拎着食盒转身离去，心里盘算着下次一定要单独见到魏无羡。而营帐内，蓝忘机悄悄收紧手臂，他绝不会再让任何人伤害他的魏婴。江燕离拎着还完好的汤回了他们破旧的小营帐，江婉银见江燕离回来就迎了上去，迫不及待地问：阿姐，见到魏无羡了吗？他怎么说？江燕离低落地看着江婉银：阿成，阿羡身边有蓝二公子在，我找不到更多的机会跟阿羡说话。什么？江婉银阴鸷着脸，不过像是想到了什么一般，听说蓝忘机身体不行了，你今天看他如何？确实不好，脸色苍白，我跟阿羡说了2句话，就晕倒在了阿羡怀里，这才没机会继续说话的。江燕离失望道：哈哈哈哈，活该，等蓝忘机死了，我看魏无羡怎么办？蓝家怎么可能容得下他？他就是个扫把星，说不准就是他把蓝忘机给克死了。江婉银在自己家人面前肆意地释放对望羡2人的恶意。江燕离把食盒放在桌子上，把里面的汤锅拿出来：阿爹、阿娘、阿成，来喝汤吧。余家的伙食着实一般，江燕离带回来的汤也算给他们一家4口改善一下生活了。江婉银大口大口地吃着排骨，眼底还充满着对看到蓝忘机死了，魏无羡没有好下场的场景的兴奋。4口人喝完了汤，江丰年慢条斯理地道：下回找机会跟阿英单独说几句话，阿离会想办法的。就喝了几口汤，吃了2块莲藕的江燕离点头应道。蓝曦臣营帐，他刚刚跟聂明珏商议下场如何打，就听到回报，他弟弟蓝忘机晕了过去，被魏无羡抱回去了。蓝曦臣吓了一跳，猛地站起来：明珏兄，我先去看看忘机，马上回来。又吩咐门生去请医师过来。聂明珏微微叹气，看着蓝曦臣离开的背影，突然觉得弟弟废一点也没什么不好。蓝曦臣在望羡营帐门口轻声道：无羡、忘机，兄长可以进去吗？话音刚落，魏无羡打开了营帐的门帘，笑容灿烂：大哥，快进来吧。听到魏无羡叫他一句大哥，蓝曦臣的心情好转不少，也因为魏无羡的神态放松，他便知自己弟弟应该是没什么问题，松了一口气。忘机如何了？蓝湛没事，大哥你就放心吧。2人进了营帐，蓝忘机安静地坐在椅子上，手里还拿着一本书。看到蓝曦臣来了，蓝忘机放下了手中的书，站起来刚完行礼，就被蓝曦臣扶住了双臂。忘机，跟兄长客气什么？
快坐下休息。蓝忘机确实不跟他兄长客气，就顺着蓝曦臣的力气坐了回去。三人一起围绕这个八仙桌坐下。忘机，听说你刚刚晕过去了，现在身体如何？我让医师过来了，一会儿给你好好看看。蓝曦臣满脸关心地看着蓝忘机。蓝忘机，兄长放心，刚刚忘机只不过有些生气，便哀。生气？蓝曦臣皱眉，谁惹你生气？魏无羡尴尬道：大哥，其实是我的问题，刚刚江小姐来找我了，想要拉扯我，蓝湛就生气了。蓝曦臣眼眸微闪，笑道：原来是这样。医师在门外求见，蓝曦臣赶紧把人叫了进来，给蓝忘机检查身体。有系统帮忙遮掩身体状况，就算是神医也检查不来蓝忘机的身体壮得跟头牛似的。